今天教大家怎么样把你做好的视频或者文章一键发布到60多个平台，赚取60多个平台的收入。今天这个视频真的很实用，大家一定要看到最后。大家好，做多媒体的你一定要学会这个方法，真正的会让你省掉很多时间，赚到更多的收入。屏幕前的你一定要把这个视频收藏起来。大家做多媒体是不是和我一样，总感觉很忙，时间不够用？同样的一个视频，每个平台都要发布，有时候要发布几十个平台，就这样把大部分时间都花在各个平台上传发布作品上了。那今天教大家一个解决方法，好，废话不多说，喜欢我视频的朋友点个关注支持一下，谢谢。我们来到桌面，就是我鼠标点击的这个软件，这个软件支持视频文章一键发布到60多个平台。我们先打开它，给大家简单的看一下它支持什么平台。点击一键发布，这里图文支持26个平台，横版短视频支持30多个平台，竖版短视频支持30个平台，短内容支持6个平台。我给大家做个演示，首先点击一键发布，选择你需要发布视频或者图文，我选择横版短视频，导入视频，选择添加账号，把各个平台的账号添加进来就可以了，因为我已经提前添加过了，就跳过这一步，然后来到中间这里，一键设置封面、简介、分类、标签什么的。你也可以在账号设置里把以下设置提前设置好，我的就是已经提前设置好了，点开直接点确定，软件就自动帮你多平台一键设置。大家看我操作，是不是很简单？仅需简单的几步就已经完成设置了。好了以后，还可以在右边栏这里选择一些平台的活动，选择好以后点击发布，如果有一些出错的地方它就会显示出来，一般都只是标题抄文字了，没绑定话题这些。点击有一个感叹号的，按提示处理就行。你看到这里提示我标题不能小于16个字，我这个标题只有14个字，再加两个吧。这里提示我要绑定话题，那绑定一个吧。把这些处理好以后，再次点击发布，你看软件就会在发布之前对每个账号进行发布登录检测，如果有账号没登录成功的，按照提示处理就行。这个软件的使用几乎都是简单化的，处理好以后点击同步到平台，就可以自动上传发布到各个平台了。因为我这个是演示视频，我就跳过这一步了。今天的视频就演示到这里，视频用到的网址我会放在简介栏和评论区，需要的朋友去获取，关注我每天分享实用教程，下期见。